台北市长柯文哲今天回到新竹母校，受到学弟妹热烈的欢迎，不只要合照，还被要求握手。柯文哲也乐在其中，甚至还边握边说要2只手才够握。但是柯文哲在握手前明明也是咳嗽个老半天，怎么昨天在228纪念仪式上就是不跟马总统握手呢？到新竹跟学弟妹玩得这么开，而柯文哲还自曝说他第2次不跟总统握手是因为没有先做好心理准备。 听到学弟妹这么一喊，柯文哲心花朵朵开，拍完合照再加码。握手，人人争相握手，柯文哲好嗨。2只手才1只手不够握，2只手轮流应付，1个、2个、3个，总算全握了。但等等，倒带一下，柯文哲在伸出另1只手前，还先在裤子上大力抹了2下，是要把手上什么东西擦掉吗？会是这声咳嗽吗？因为在跟学弟妹握手前，柯文哲才用力咳了一下。不过前一天柯市长不是才以感冒手脏为由拒绝和马总统握手。第1次是真的不好意思，因为第1次我那个手上还拿着卫生纸，还黏滴滴的，我都不好意思跟他握手。怎么同样原因才隔一天标准就变了？而且柯文哲还越说越起劲，连心底话都掏出来。第2次是有时候一下太突然了，心里没有准备了。 不过下一次等我有心理准备，我会跟他握手。摆明就是不想跟总统握手吧？那干嘛当天还劳烦柯妈妈帮忙换夹？尽管手怎么握、跟谁握取决自己意愿，但这么坦白，还真是一点面子都不留给马总统。TVBS 新闻，熊超、邱汉柔 SNG 小组新竹报道。